大家好，我是 Mr. Law，今天想为大家分享一下这个 AutoCount User Defined Field 的功能。什么是 AutoCount User Defined Field 呢？就是讲你 AutoCount 里面如果要加多一些 column 啊，或者是加多一些空位来填啊，所以你可以自己加的，你不需要经过 programmer 的允许啦。只要你有这个 User Defined Field 这个 module，你就可以自己加。这个 User Defined Field 是在 Basic Edition 以上的 Account Plus Express。Plus 这两个 edition 是没有的，So 怎么样加呢？其实是很简单，但是你必须要 login 进去 AutoCount 的那个 Management Studio。Management Studio 一般上是给我们做 program 的 leader 负责的啦，或者是你的 IT department 呢。So 这个叫 Management Studio 是一个 back end 来的，是做一些 setting 的东西。好，So 你 login 打 password 进去你的那个 Management Studio，Management Studio 过后这里 tools。User Defined Field 你会看到有这个 function，这个 User Defined Field，它你要加在哪里咯？如果你要加在 debtor 那边，let's say debtor 这里，你就找 debtor 咯。如果你要加去sales invoice，你就去找这个 sales invoice 哦。sales invoice 就有分master 跟 detail 的，等一下我才讲解咯。我先去这个debtor 的话，let's say 你要加一个 bank account，这样你就直接打 bank account。OK，bank account，so 只要打 short form 就可以了。然后 bank account 你要多少行字？这边有个 size 的啊，你要多少行字？你可以放那个 size 啊。如果你是50个 text，这边你看有 text 有 decimal，decimal 就是数字有2个 decimal 的，OK，3个 decimal 的，你可以放2、3个 decimal 的。好，所以我们先学这个 text，这个 text 这里你的出来的时候那个 description 要 show 什么叫 caption。So let's say 你这边你就放它的那个 database 的名字叫 bank account，然后它的那个出来的名字我们要叫 bank account，所以你就 save 起来。So 这个东西就加在 debtor 这边，直接加在 debtor 这里。如果你要把它放去 invoice，你就可以 copy，你不用重新又打多一次，你直接 copy。它一 copy 就把所有东西都 copy 到完。如果你这边有3、4个东西，它全部一次过 copy 到完，然后 save 起来。他就会帮你 copy 了，你可以放去 sales invoice。OK，刚才我讲到 invoice，我们有 master 跟 detail，detail 就是打 item 的地方，有 item 的东西我们打进去，那个叫 detail。invoice 这个就是 master 的话一般上是我们的 debtor address 啊，debtor name 啊，电话号码那些，那个叫 master。So 一般上这个我们会放去 master place。OK，so bank account 就加去那个 invoice 还有 debtor，你看到它是。蓝色的，还是蓝色的，invoice 还有 debtor 这边是有蓝色的，so 加了过后记得你要 log out 你的那个系统，你的系统这边是目前是没有东西的，OK 啊有东西了它自动加进来，不过还是建议你退出来那个系统重新再 log in 一次，好，这个是我的建议啦，so 这个 bank account 这边你可以放。客户的 bank account，你看原装是没有的吗？原装是没有的，你看 billing address 啊之类全部是没有的。加了过后，它会多这个 tab 叫 user defined field，在 debtor 这里 user defined field，所以有一个叫 bank account 的东西。以后你可以放一个 MDB，OK，它的bank account 的号码是什么，你就直接填在这里就 OK 了，然后就 save 起来，OK，so。通常这个 UDF module 我们会掺着 formula module 啊，formula module 来用的，OK，为什么呢？你看啊，好像现在我要带过去这个invoice 啊，invoice 也是有 bank account，可是它是没有办法直接带过来，必须要写一些简简单单的 formula 啦啊，所以才可以带过来，所以这个。到时候你有兴趣的话，你可以参考我们那个 formula module 的那个视频。So，如果是 delivery order 有 bank account，它可以带来 invoice 这边，它可以直接带来。但是如果是 debtor 这边的 bank account，它要带过来就比较困难，因为它不是同一系列的文件啊。同一系列的文件，它同样是 sales 的 document 的类型之一，啊，这样它可以抄过来。OK，So，我们做一个示范哦。用于同样的 sample，如果我放去delivery order 这里。我也是把刚才那个 bank account 放进这里，好，so 你看 caption 我没有换到吗？刚才我没有换到，没有填好。如果有填好的话，白日它应该是 show 这样子的啊。OK，
So，然后那个 emoji 这边，如果我的 caption 这边有填好好，本来它应该是，它是这样子的啊。database 就不可以，database 我们放回短短的，然后 caption 这边我们放长一点，放仔细一点。好，OK，So 回去那个系统里面关掉那个 invoice 啊，重新进去 invoice DO 那边先。OK，DO 这边。也是有多了这个 bank account 这个 column 出来的，你看到吗？listing 这边也是会出来，然后里面它也是会有一个 UDF 的叫 bank account，这个你可以拉它出来的，你可以 customize，OK，layout，就直接在这个空位的地方 right click customize layout，直接就可以把这个 bank account 拉出来，拉去一些比较容易看到的地方啊。如果你要的话，直接拉出来，然后这个 user defined field 这个 tab 不要你就关掉它了，就直接 customize，然后你 right click。把它害掉这个 item 咯，害掉这个 item，它只是一个一行罢了咯，所以永远它那个 bank account 就呈现在这里。所以这个是 delivery order 的 bank account。So let's say 我们填一个也是一样啦，MBB 刚才讲 MBB，OK，一二三四五六七八，OK，然后接不起来。当我们 right click 去 invoice 的时候啊，你看它会把这个 bank account 带过来的。哦，可是 debtor 那边就没有带过来，那个要写一点点 formula。如果是 DO 去 invoice，可以直接带过来，那个是没问题。哦，不只是加 tax 哦，不只是加 tax。你看，看回刚才我们的那个里面它的细节哦，它可以加很多东西的，它可以加 tax，它可以加数字，它可以加一些日期，加一些 goal，加一些 emission link 啊之类等等的东西啦，都可以。OK，跟着下来，我想 show 一个 sample data 给大家看。这个是我之前有做过的另外一个 sample。OK，so 这个是一个发展商的 sample，你看我们可以做什么 UDF 给他。So 在这里也是 debtor 啊，同样的 debtor，你看，因为这个是发展商，他卖屋子的话，他需要很多个资料。OK，他需要一大堆的那个不同的资料。OK，有 reference number 啊，或者是你看他要放一些 remark 啊，写一些字眼啊，purchaser 是谁啊，borrower 是谁啊，可能他跟私人贷款还是银行贷款啊，purchaser 是谁啊，他需要一些更多的详细资料啦。OK，律师是谁啊？OK，lawyer 是谁呀？全部这些 project 哪一个 project 的都可以加进去。好，so 我就 maybe 我们 focus 在 lawyer 这里，看看我们。或者是 bank，OK，loan 跟 facility，OK，随便一个，我们就拿一个 example 来讲啊。So 怎样可以在我们的一个 list 里面，哦，选择这些资料啊，选择这些资料。So 这些都是 UDF 啊，你看这些都是 UDF 啊。So 我们现在就进去我们的之前的 data，OK。So，我重复我的问题啊。So，比方说这个 DO 跟 invoice 有 lotting number，我们要怎么样可以在那个 list 那边选，不用每一次自己打那个 lotting number？OK，bank account 就不能了，bank account 是可能是客户的 bank account 嘛。So，客户每一个客户有自己的 bank account，这个就没有办法。像我们加一个 lotting number，so lotting number，这个是我要跟着下来。OK，show 给大家看的这个是一个 list，OK，所以你可以加一个 list，这个是 lotting number 的 list，OK，lotting number 的 list，然后这个 lotting number 的 list，你可以打那些车牌号码进来，OK，打那些车牌号码进来，OK，打了过后，list name 不可以空格，OK，list name 不可以空格，所以打了过后，然后你就 save 起来，这个。就选，OK，选它是 under 这个list，选了它 under 这个 list，同样的你也是可以 copy 从 DO 去 invoice，直接 paste 这样子invoice 上面就有，但是它 copy 了两次的话，你就可以删掉其中一个，不要的话，然后就再去 test 一次，OK，在 invoice 上面 testing 这个东西，so sales。Delivery order 这边也是有这个 UDF 了跑出来，so 在这边你就可以选择它是 under 哪一个 lotting number。好，如果你还记得刚才我讲的，你可以 right click customize 把这些 field 可以拿出来的哈。So 如果你记得，你就可以自己 DIY 整个那个你要的那个 interface 啊。
这边可以选择那个 lolly 号码了。然后如果以后有新的 lolly 的号码，它需不需要跑回去 management studio 呢？那些刚才我讲那个是 IT 的部门用的嘛，做的吧，setting 好给那个account 的同事啊，或者是开单的同事去操作这个 function，加一些 column 给那个 sales 的部门，sales 的部门就只是负责用。这样以后 account 的 sales 的部门它可能有新的 lolly 号码啦，这样 IT 就不可能每次叫 IT 去加，所以在这种情况。它其实是有一个 function 啊，在 general maintenance 这边，它有这个 user defined field list，然后你可以直接在这边直接 edit，然后继续这样子加，好，继续这样子加，你可以加你要的那个所有的号码了啊，所有的号码可以自己加的，加了过后也是这样啊，你就回去刚才的那个这个地方，你就会可以看到它已经是加进来了，就是这样简单。好，这两个是比较通用的啦，通用的一些功能，under user defined field，然后跟着来，比较通用的就是这个，你看这边会有这个叫 memo 跟 rich text，memo 跟 rich text 就是写一些东西进去啦，可是 memo 它只是可以打字吧，它不能换那些 font type 啊、font size 啊、color 啊之类的东西，但是 rich text 就可以。好，rich text 就可以。我做一个 sample，那些我在那个 debtor 那边加这个 memo。memo 可以打很长哦，它不像 text，text 它只能打最多几个字，你要放50个字啊、100个字啊，这个是那个叫 text。如果是 memo 跟 rich text 啊，它可以打比较多东西啊，好，比较多东西。OK，这个通常我们叫 note，rich text 就是我们的 note，然后我们 save 起来，然后我们再重新进去，然后就可以看到 OK 有 memo 跟 note，所以 memo 只能打字，然后打字只能打字，然后它是没有办法放那个 size，如果是 size 的话，它一定要 rich text，然后 rich text 这个地方还有放不同的 color，放不同的 color，OK。这样，of course，这个其实，你会用 AutoCount 这个 rich text 跟这个 memo 的话，其实它是一个可以用 Excel 的，哦，可以操作 Excel，你可以把 Excel copy 进去的，啊，copy 进去的，OK，so，比方说你要把这个样式打，OK，做这个 Excel，你可以 copy。然后放去那个系统里面的，哦，放去那个系统里面，so 啊，这个是AutoCAD 的那个 rich text，它可以做到这样子的，可以放 Excel 的，或者是照片的，甚至乎你要把照片录进来这边，里面也是可以，可是它会很吃那个 database，哦，很吃那个 database，这个是 AutoCAD 的一些小功能，OK。So 最后让我讲解多两个 UDF，还有最后的那两个 UDF，OK，我就拿回 invoice 来讲解。OK，So 讲那个可能是有一些 invoice 你要 check 过的，像我们有一个叫 bullion 的，bullion 它是勾或者是标勾啦，那个叫 bullion，所以你如果你要 check 每一张 invoice 你要 check。OK，一轮那个价钱还是那你要 manual check，那我们就做一个勾给你，你自己去勾。然后还有就是刚才讲的那个 decimal，这个也是比较常用啊。这个 decimal，这个可能是一个，可是 decimal 的话，一般上我们是用在 video 比较多啦。那个可能我在formula 的那个 video 里面，我再讲解这个 decimal。OK，所以我们今天讲到这个bullet。OK。So 最后一个我要讲解的 UDF 是 bullion，所以你看这个 invoice 这边会多一个 check 的，check 是一个勾的，哦，lolly number 是可以选择的，可以选择的，bank account number 是 tax，你要自己打。So 最后一个是 check，你是勾还是不要勾，它就是这样简单。So 这个就是那最后一个 UDF，哦，你勾的话，你在外面的时候你会看到它有一个勾的，啊，这个 bullion 的用途就是这样子。So UDF 的那个视频，我看我们就完成到这里了。好，整个 UDF 的那个功能，暂时我就讲解这几个比较通用的 UDF。
其他 UDF 的功能你可以自己去testing。OK，so 下一个视频讲有关于到那个 formula 它怎么样掺着这个 UDF 来用啊，这样那个你可以参考一下。OK，谢谢大家。